不客气啊我让你不、啊、客气、啊。哎呦，帮我叫来办公室。不行不行不行。不嗯。喂，九月。未眠，我同寝室的红雨选修课受伤了，我听同学说，好像是因为顾言洛。什么？ 我也是刚听说的，就想告诉你一下。难怪这个点还没回来。行，我知道了，挂了。明明我收件了，怎么就倒了？ 没问题啊！猜猜我是谁？孟婆来杯优乐美。这么中二的名字你怎么说出来、啊？你要是再说…… 小心，我对你不客气。不客气是吧？不客气啊！我让你不客气！哎呦，放我下来，放我下！不许不许，不就你这力道，还要偷袭我？哎，这个剑看着挺好玩的嘛。听说男神剑术高超，我可都没见识过。 你没有基础、啊，小心受伤。小女子仰慕已久，想要拜你为师。你的条件是？我的条件啊，嗯、是闭上你的小嘴，好好学。嗯、说。前脚向前迈一小步，后脚贴前脚脚后跟。 左叉腰，胳膊伸直，剑尖朝右下角，然后缓缓抬起，指向正前方，然后再指向前方，最后回到右下角。这就是击剑的开始礼，学会了吗？还没学会。 再来，这样，这样，这样，再这样，学会了吗？还是学不会是吧？嗯，你故意的吧。 陈洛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我都想陪在你身边。